教你运用平面图规划出最佳隔间。一般人会把这个地方餐厅跟客厅在一起，对，所以老师建议他把厨房放这里。我就打算做个开放式厨房，连接厨房，而且我365天都是吃沙西米的，没有油烟的问题。多少你煎个蛋，油烟一定都会飘进来。Oh my god。